哦，我想问一下亮君，当时刚刚很多人看到这个画面，就说哇，是以前这个很熟悉的阿北，以前讲话就是这样啊。以前人家听到这个时候，妈说对啊，连这么多的这个案子你都不知道，确实可以七四一四啊，对不对？当时大家觉得说，哦，阿北就是很有魄力啦。哎，但是说到几百亿后，他现在精华城这个楼地板等等价值也被人家说几百亿啊。那这个部分阿北现在就觉得土力没问题的。哎，才没过几年呢，阿北变了那么多。亮君你怎么看？阿北自己竟然哎犯罪自白哦。为什么阿北会变呢？因为阿北听了黄国昌老师法学博士的课啊，对不对？跟错老师，他说跟错老师，因为这个黄国昌讲杨文科的时候讲说是图利，不是贪污，所以阿北觉得啊，图利没问题啦，这样透懂的啦，对，所以他就信了这一套，所以就是信错老师，跟错老师了，真的很可怕。我真的要再次跟大家讲哈，就是说这个贪污治罪条例下面有其中一种犯罪太阳叫做图利罪，好不好？大家法律要学对，千万不要跟错老师。好，那我要跟大家再一次复习一下这个金华城案。在2020年的时候，4月6号，柯文哲的内迁决行哦，当时呢是这个都发局针对金华城的这个案子，在重新柯文哲还有何章说要交要由这个都发局针对这个案子再重新去讨论哦，然后呢在。飞快的，在我们2020年10月27号的时候，柯文哲又再次签合了金华城的都市计划跟公展，也就是当时呢，把这个容积奖励20%，再加上这个容积奖励上限50%，全部都准用都更。我再次跟大家说，金华城这个案子，它其实只是一个单纯的改建案。嗯，那在柯文哲任内，大家现在觉得最有疑虑、最有问题的，就是在于说，它明明只是一个单纯的改建案，为什么可以适用都更条例里面的容积奖励，为什么可以准用？为什么会金华城市民不行吗？对，为什么会金华城量身打造吗？对，那回馈给市民，我就问：如果你认为说这不是图利的话，那我问你，你哪一个台北市的改建案或都更案，哪一个建案可以一平换四平？只有金华城。那希望阿北，如果是我家的那个时候，我可不可以也800？对啊，台北市民，台北市民连一平换一平都没办法了。金华城的案子是一平换四平，而且我刚刚讲的这些，大家都有看到，都有柯文哲的合章。来，落实政治责任。柯文哲2015年的时候讲什么？他讲说谁盖章谁负责。那就是当然，你盖了这么多章，这一份金华城的公文从头到尾落了多少章？就是你柯文哲要负责嘛，对不对？这个盖章的文化要改变，盖了一定要看谁盖章谁负责，要开始落实责任政治。这是当时柯文哲2015年的。但是当然，自从他上了黄国昌老师的这个法学课程之后呢，他就开始改变他对法律的见解跟想法。那所以呢，我就说啊，很奇怪，他讲说，我看现在民众党啊，包含议员啊、发言人，他们都在硬凹。就凹说这个是这个图利市民啊，我就问你，图利只有图利一个市民嘛，叫做沈庆金，只有这一位市民而已，哪是其他的？我们台北市将近250万的市民，我们得到什么？什么都不能有得到啊！而且他要讲说图利，他说没有金流。没有人说一定要有金流才叫做图利，没错。我讲的是说图利，我刚刚讲了金华城这个案子，它一坪换四坪，如果我们一坪按照它所在的这个地的金华位置，一坪我们用200万下去算，它有破百亿的哦，有破百亿的都是超额，柯文哲台北市政府大方送给微星集团的超级大礼包，哎，100多亿，这就是图利啊，这不是图利是什么？那他现在又讲说图利不是贪污，我的天哪，这些各位大一些，各位朋友们，真的不要跟错老师。而且柯文哲以前都讲说财团是刀叉吃人肉，但是现在柯文哲就跟这些财团站在一起啦。那我觉得柯文哲他现在要硬凹，然后他现在要跟着这个国昌老师持续往前进哈，这个信仰国昌老师的这个法学泰斗的这个见解哦，那持续往前走，我觉得这最后只会走到死胡同啦。因为等到他进到法院里面，法官就会跟他说，你这个现在他目前其实是贪污罪的被告哦，他现在在台北地检金华城的这个案子，他自案的这个案子是
贪污罪的被告，那他里面他涉及的可能是贪污，所以他如果进到法院里面，他要去跟法官讲说，哦，我只是图利没有贪污啦，你们又查不到金流，这美国哦，因为之前大巨蛋包含李树德，其实都是因为这样，最后都被判刑。全台捐污仅有政论妇女党上钩，上一波。大家好。刻在我心里的你忘记了。所有的小草要七点半上班，樱桃给我七点半给你薪水吗？感谢支持，全台湾最欢乐，这是含金量最高的直播政论节目，狠狠抖内幕，收视狂开红盘，网络播放量突破2000万次。现在我要发出奶粉召集令，周一到周五下午2点到4点，给奶鱼、奶球一起抖起来。什么？你下午的直播没有跟上？不用怕，晚间12点友善字幕版等你一起来。